人都说从小看大，我那时候就在想，这小子长大了肯定不是一个好种。我真没想到，大胡子，你在县里为了一己私利和自己人勾心斗角也就罢了，真没想到你还真当了鬼子的汉奸。我告诉你，看在乡亲的份上，我劝你一句，在大义面前别鬼迷心窍认贼作父，还是赶紧悬崖勒马走正道，迷途知返吧。你给我闭嘴。闭嘴，闭嘴，闭嘴。回答你的身手根本就不是红衣刀，说，你到底是谁？